啥？你搁那图啥嘞？你不说别的，赶紧定吗？拿舅舅钱给做个垫子。妈，你这做多费事，回去买两个就行。没事，一点都不用管事的。你忘你的去吧。妈，快能种菜了，回去把娃地。乖，去吧。 请你打开电视看看多少人为生命在努力勇敢的走下去我们是不是该知足珍惜已经就是没有拥有曾经留下是唯一的喂大娘 嫂子，正好你过完了，我让咱妈上俺家住两天去，正好我带她逛逛去。你小孩那小，还在谈恋爱，你把咱妈接过去，你可能忙得过来啊。放心吧，这几天不忙，小孩也想姥姥了，对了，嫂子，给你买件衣服，你试试看喜不喜欢，给你放屋里了，你回来试试看啊。哎呀，你给我买啥的衣裳？我有啊。我在网上看着好看，也给你拿了一件，咱姊妹俩一人一件。 在家照顾咱妈也辛苦了，你看你说的，这都是我应该做的，我现在回家，吃了饭再做。不了不了，小孩还在家里等着嘞。哎，那行，路上慢点，咱妈啥时候想回来，我去接他。好。 妈，咱咋吃啊？去，咱们走错了。咱妈惹啥祸了？ 老板，三家多少钱？买了你约吗？ 嫂子，大妮儿，你没在家吗？没有，我来店里有点事儿，你在俺家来吗？嗯，咱妈的脚忘了带了，我给她送过来。咱妈走了，回家了。啊？回家了？她说在俺家住着不习惯，来看看小孩就走了，送也不要送。好，我知道了。 妈，我回来了，上哪去了？中午没吃饭吧？你饿不饿？不饿嘛，你月妹呢？我给你送过去了，不知道你回来了。别坐了，你眼花，别再累着了。我买了俩，你在这不过日子。 跟姥姥买的，我去做饭了。<音><音>
妈，你咋没在大姨那多住两天？他家条件比咱家好啊。再好，我也住不习惯。再说了，没我这老家钱呢，你孤单吗？妈，我不是想让你去享两天福吗？正好大姨也想你了。你跟俺闺女一样，我搁哪都享福。妈，嘿，什么吃饭？妈，你上这去啥找？嗯，好吃，我别吃。那是，你吃。好。